大家好，我是爱元神，我今天继续带给大家为什么三角洲摸金不如暗区，三角洲行动有问题，我们就必须闭嘴吗？今天我又站在最公开公正的角度来评价一下这两款游戏，杠就是你对。首先我们来说一下三角洲，说句实话，刚来三角洲的时候可真是爽死我了，手机 PC 互动，珍贵物品直接进保险箱，不是117，这也不难做呀。暗区什么时候上啊？随随便便出来一把就是20-30万，不知道我以前在暗区过的都是什么苦日子，但是等我拿着钱去买装备，我就发现，好家伙，这不对劲啊，这装备价格是不是有点离谱啊？四级一套下来20万以上，而且我用的枪是 M4 5.56 四级子弹，一发1300，为了保证撤离，一般进游戏带90发，总共12万，加起来30万。好家伙，就我真的那两个币子啊，都不够挥霍的。装备可以省，大不了我用三级，毕竟我买不起，别人也买不起。但问题的关键在于这个子弹价格实在是太高了，一说是打空我心都在滴血，按照这个物价，就算我洗三级套，运气不好也得破产，这个破产几率是不是有点太高了？当然就是暗区，说句实话，由于暗区硬壳手游的定位，它上手是比较慢，没有准心，子弹要一个一个扣，一个一个填，并且高级图是非常压抑的，但是整个开暗区的撤离概率还是很不错的。虽然普农一把只能带出来10万，甚至不到10万，但这10万的购买力可是杠杠的，子弹价格也不会让人觉得心疼。虽然爆率低，但摸到就是赚到，虽然金少，但是人家是真金的，而且摸金撤离游戏玩的就是一个心跳，要的就是你好不容易摸出的大金，这种心跳加速的感觉，就算摸不到金，捡捡垃圾也照样能玩。而不是三角洲这种出的倒是多，但是买不了什么东西，总是在破产跑刀，破产直接让玩家疯狂徘徊，肯定不行。当然也不是说三角洲没有可取之处，大战场模式是真的很好玩。给大家看看我的历史战绩，然后总结一下，摸金还得是暗区，既然大战场可以是三角洲，如果单纯看带出来的数字觉得爽，那就上萤火突击一把三角洲出剧情，大家想看我也可以去跟三角洲的剧情。三角洲爆率高，但是物价也高啊，这本来就是事实，并且以目前的水平发展下去，对于玩家来说一定会破产。不是我瞎说啊，按照一把除20股万刚好够一套三级套以及药品枪子弹来说，撤离率达到 50% 才能维持一个玩家不破产的状态。就这样还不能算运气不好啊，连跪着几把，不然100%铁定破产。但是试问三角洲官方整个赛季所有人拉通能有这么高的撤离率吗？很显然不行，因为三角洲地图更小，更不好撤离。那这个游戏的结果就玩家天天在破产的边缘疯狂徘徊。如果拉踩三角洲，我觉得 PC 互通、珍贵物品直接进保险箱都很不错，但出金率、金价、物价之间的关系还需要进行优化。我就是单纯提点建议也不行吧？我不是一个技术流主播，就是一个普通玩家，不能保证把撤离。你可以说我菜，我打得不好，毕竟那是我的问题。但你不能说我不配玩游戏，不是所有人都有射击游戏的天赋，但必不能剥夺热爱一款游戏的资格。暗区物价稳定，从 S1 到现在通胀有限，玩家大金一直还保值，物价不离谱。之所以能一直活到现在做得还不错，不是因为粉丝拥护他，而是因为他是一路挨骂挨过来的，而不是捂嘴不让玩家说。对于玩家还愿意骂这款游戏，证明大家还在玩这款游戏。如果有一天骂的人都没有了，那这款游戏是真凉了。虽然情绪有点过于激动，但我还希望游戏厂商能看看自己的玩家，听一听自己玩家的声音，并产品把不好，用户反馈才是最重要的。我也真心希望三角洲和暗区越做越好，形成良性竞争，毕竟懂的都懂，